云林北港街头一辆停在路旁的白色轿车是突然起火燃烧，那么喇叭声大作，那么整台车呢是陷入火海，狂冒黑烟。那么消防水师到场是立刻来洒水灌救，那么时不时呢还传出爆炸声响。那先看一下当时情形。好，这起火烧车意外呢就发生在云林北港25号耶诞节当天晚间11点多。那么警方获报呢，一辆停在路旁的轿车起火燃烧，那么疑似呢还有一名男子昏迷在车内。那么消防队员到场后在15分钟内扑灭火势，并迅速将车内的男子送医，不过呢抢救后还是宣告不治。而警方调查呢，死者是家住北港30岁的吴姓男子，由于事发来的突然，详细的起火原因还有待进一步调查厘清。